10月，如虎生，懷抱，少宜人，長憂。面乾濕，詞因，有淚痕。這首詩描寫的是母愛的偉大與艱辛，主要抒發對母親含辛茹苦養育恩情的感激與懷念。這4句詩雖然在不同文獻或民間流傳中略有出入，但其核心意涵如下：10月如虎生，描寫母親懷胎10月的艱辛，如原意為吃，這裡指默默忍受各種辛苦。懷抱少宜人，描述孩子出生後，母親不顧自己的疲累，抱着孩子逗笑，輕聲吟唱，滿心只有對孩子的愛。將憂面乾濕，出自推乾就濕的典故，指半夜孩子尿床時，母親寧願自己睡在潮濕的地方，也要讓孩子睡在乾爽處，形容極盡心力地照料幼兒。詞因有淚痕，感嘆母親的恩情深重，其中包含了無數辛勤的淚水，也表達了後輩對這份深重慈恩的感念與動容。這詩提醒為人子女者應及時行孝，